随着我工作的时间越来越长，内容也越来越偏向不断在电脑屏幕面前思考文案、想选题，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就凸显出来了：如何坐得舒服？我知道要运动不能长时间坐着，但确实有很多时候你就是没有办法。我之前的椅子是偏电竞一类的，看上去很牛，但是长时间坐下去支撑性不是太好。市场上也越来越多这种看起来各种地方都有支撑的3倍、4倍。但以我的实际经验做下来，还是单倍、双倍分区会好一些，实际支撑到位。双倍分区更重腰枕支撑，而单倍里面其实做得好的，也可以做得很好的标准支撑。就比如大名鼎鼎的赫曼米勒，而单倍在设计上、外观上也更加简约，不会太浮夸。而市面上椅子那么多，选哪个就非常的纠结。先来看一份文献，这是海外机构对不同体型人群脊柱、胸椎顶点的研究，上方的蓝点为胸椎顶点，下方的蓝点为腰椎顶点。这个图的意思是，不同人群的腰椎顶点位置相近，胸椎的顶点位置比较分散。一把符合人体工学的椅子，应该考虑的是单倍椅和腰背分区的人体工学椅。这两种类型的工学椅经过了市场的口碑以及人体工学的考验，而多倍支撑的椅子目前属于一个比较新的概念，没有太多的人体工学的考究，更多的是在营销一个概念，最近1-2年才被炒起来。而当双倍，一个为代表的是赫曼米勒的 Allen， 一个是在2005年就推出过全球第一款腰背分区的保有金豪，这些都是经过市场检验的产品，有足够多的时间验证。目前双倍椅已经有了很多优质的横屏内容了，所以我们这一期就不做双倍椅的横屏了，而是做更经典的单倍人体工学椅的横屏。在这些单倍简约的椅子里面，有没有功能强大、使用舒适的好椅子呢？说干就干，我们凑了6把单倍的椅子出来，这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角，6把人体工学椅。价格区间比较大，从1000到8000都有，为的就是帮大家选出最舒服、最值得入手的单倍人体工学椅，这不得支持一下？我是云飞，那么一起来看看哪个椅子性价比最高、最舒服吧。本次参与横屏的椅子分别是今年的最新款保有的 Profit 2代、奥芬的 M6 电竞椅、冈村人体工学椅 Sapphire Light、赫曼米勒今年的新品 Winton、日本国誉世凯 Series One。这6款椅子无疑都是大牌产品，而且都非常有代表性。我计划从它们的外观、材质、舒适度这3点来讲。椅子的舒适度体现在很多方面，但是最重要的，腰枕、椅背、坐垫、底盘、头枕、扶手、操控、脚垫，每一个环节都是影响你对它感觉的重要因素。前面的由我来为大家介绍，后面的舒适度由工作室的小伙伴轮流说一说他们的优缺点，最后由我总结。因为每一把椅子其实每个人的感受都不同，所以我也尽量从客观的角度以及自己的主观体验上来给大家做参考。另外也希望我们可以从男生女生不同的角度来给你一个答案。人体工学椅最重要的一点就是椅背，我这里除了奥芬的 M6 是海绵填充，其他的5款产品都是网面材质。而椅背最重要的是腰背支撑，这6款产品里面表现我觉得最好用、最舒服的是保有的 Profit 2代、赫曼米勒的 Winton， 因为他们都提供了背部分区支撑，特别是保有的 Profit 2代，靠背后面的动态反身脊椎的支撑，完全模仿了人体脊椎以及腰椎间盘的设计，是单背椅里面最接近人体脊椎形态的一款，坐上去的感觉就像是整条脊椎都被完全的贴合住了，再加上十腹肋骨伸展设计，让整个背部的肌肉都得到了舒适的放松，这是我之前接触过的人体工学椅里面所没有的。讲真的，我一坐上去就立马感受到了不一样，一整个后背都被托住，背部的肌肉群不用紧绷，都可以放松下来，而且它还有专门设计的椅背前倾功能，在我们日常办公的时候，身体其实不一定都是往后躺的，往往都会往前倾，而大部分椅子在这个时候都没有办法提供背部的支撑，这个功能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会前倾的用户用它真的就是一个福音。赫曼米勒有类似 Profit 2代的支撑，不过赫曼米勒是分上下的，下面的支撑是可以调整，上面的更像是给上背提供额外的支撑，它的整体包裹性很强。如果你习惯稍微往后办公的用户，你用它整个身体都会有一种包裹感，很软也很舒服。赫曼米勒同样的，它的支撑理念也是源于脊柱，它是为骨盆和下背部提供稳固力，保持胸部的一个挺直，而上面的那个是专门的胸部支撑，这个虽然不能调节，但是赫曼米勒称之为被动姿势硬胸部支撑垫，通过上背部、颈部和头部实现平衡和支撑。其他的冈村的腰托可以调节，但只有2个档位可以调节，而且后面的这个碗面很软，没有提供有力的支撑。
国誉的腰部有支撑，使用这个东西可以进行3段的调节，整个曲线也是仿生曲线椅背，个人感觉和普通的办公椅区别不是很大。仕凯的背部有条状支撑，可以调节高度的腰撑，这2个是一个档位，属于是中规中矩吧。而奥芬是一路硬到底，腰部支撑的调节就是一个小装饰，我们工作室用了都说调的没有什么感觉。关于椅背后仰舒适度，可以调节的后仰角度也是非常重要的一点，因为除了坐着，我们还需要偶尔躺平看视频或者休息休息。里面角度最大的是奥芬，这点是很强的，它的调节直接是一档一档的调节，几乎就是可以放到180度，这个是作为电竞椅的优势。你躺平睡觉它是合适的，但是整个后仰的过程中有点危险，体重大的在后仰过程中有点失重的情况。而且180度的超大后仰角度实际上是没有经过 BIFMA 安全认证的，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大多数人体工学椅都做不到这个角度的主要原因。过大的角度存在一定的隐患。保有的 Perfit 2代后仰角度也很不错，拥有142度的超大躺平角度，再搭配脚托，可以获得非常不错的午休体验。这个脚托的材质我也非常喜欢，布料很舒服，直接放到角度最大就可以在上面舒舒服服的放松一会儿，睡个午觉也不在话下。而其他的就属于下一档了，没有什么太大的优势。而在操控椅背后仰角度调整这件事上，保有和赫曼米勒是第一档，前者调整的位置很舒服，而且调整的方式很放松，后者直接拧动旋钮就可以调整位置。国誉的调整功能不太好够，女生可能够不到。奥芬调整这个一档一档比较直接，比较硬，一开始有点吓人。头枕赫曼米勒是最舒服，其实是保有，2个都可以调整高度，也对头部有很好的支撑。赫曼米勒牛的是它可以左右，你的头动它也可以跟着动。奥芬可以说是没有头枕，送了一个还几乎是够不到的状态，等于没有。冈村、国誉头枕都是不能调节，仕凯直接没有头枕，这点我还是占赫曼米勒的，真的是挺舒服的。人体工学椅最重要的第2个点就是坐垫，毕竟现在的工作都是天天坐着的。里面第一档是赫曼米勒、保有、仕凯。如果你会喜欢电竞的那种皮质海绵的话，奥芬也可以放在第一档。赫曼米勒和仕凯的坐垫像是一个蛋壳一样，中间矮，两边高，这其实就是给坐垫进行了分区。身体其实绝大部分的重量都是由坐垫来承受的。以前我换人体工学椅的时候，坐一张新的椅子就会腿莫名其妙的酸痛，而坐第一档的却不会。核心就是我一坐上去就会发现，大腿两侧的它是有明显的力量支撑，而坐骨部分又是柔软的。赫曼米勒和仕凯是通过曲度解决，Perfit 2代是做了分区支撑，看起来像是一整张碗面，但每个区域都有不同的支撑强度。奥芬是传统的人造革，然后后海绵，坐上去除了一开始硬一点，其他的也还可以。在坐垫方面，保有可以调节长度，只要两边按住就可以往外再借个25毫米。国誉、赫曼米勒的坐垫可以往前调整，以满足不同用户的需求。市面上常见通过底盘实现座椅联动的方式有2种，其中一种是后仰时只有椅背动，坐垫不动的情况下，后仰的腰部就会逐渐脱离腰背悬空了。另一种坐背联动，后仰时坐垫跟随椅背同步运动，这样身体和椅子相对的位置没有变，该贴合的还是贴合。比如说保有的 Perfit 2，腰枕椅背始终贴合支撑，坐垫不翘起来顶大腿膝盖窝。有些款虽然有，但它又产生了另一个问题，坐垫的前端会上翘，会把我的大腿顶起来，从上往下挤压，大腿就很不舒服。仔细看，保有的 Perfit 2是通过4连杆悬浮支撑的双玻纤弹片底盘，在后仰的同时，坐垫通过水平退行的方式，从而解决了在后仰过程中坐垫会上抬顶大腿膝盖窝的一个痛点。我的腿现在是90度的，后仰的角度变大，就是因为坐垫水平退行了，这样身体保持贴合状态，又不会上翘挤压大腿。这种机构的好处就是，当你在后仰的时候，你的脚不翘，腿不顶，腰的位置跟颈的位置支撑不变，然后平顺躺到底，起身不费劲的一个底盘机构。所以它可以给你带来一个腰部、背部还有腿部在后仰的时候都不会有不舒服的感觉。Perfit 它这条第3代仿生脊柱支撑完全稳稳地贴住了背部和腰部。其次，千元的奥芬、日本国誉使用的是公版底盘，底盘的结构基本上是一样的。而冈村人体工学椅 Sphere Light、仕凯 Series One 使用的是弹簧底盘，赫曼米勒的新品 Venton 和保有 Perfit
都是使用双玻纤弹片的底盘，宽大扁长的玻纤弹片相较于柳环或者说弹簧材料，在弹性和整体的和谐度上有了很大的提升，柔顺性好，平稳顺畅，毫无顿挫感。除了后仰的舒适度外，更好的玻纤底盘机构还能支持坐垫和椅背同步前倾的功能。同步前倾功能对于长时间伏按码字和玩游戏的用户来说必不可缺，因为当我们前倾时，靠背和坐垫的角度会同步跟随身体变化，在这个模式的支持下，能够让身体夹角始终保持一个比较大的角度，有利于脊椎健康，减少腰部的疼痛。扶手部分，保有的扶手除了调节档位多之外，前面还可以往上抬起，在放到椅子打游戏的时候，可以为手部提供支撑，打很久都不会累。第一个工作马赛的状态，普通椅子的扶手一般都不能前端上翘，如果没有办法拉高往上翘，我的键盘就要放在很前面，那我的整个人的背部就会往前倾。但是如果可以往上翘的话，其实我的手就有支撑，手臂就有支撑，然后我就会做正坐的这个一个角度。第二个就是后仰玩游戏的状态，普通人体工学椅做了一个平面的支撑，特别是在后仰的时候，扶手就失去了支撑的一个作用，手臂会滑动。特别如果我要举着手机或者说掌机玩，还是要靠我的手臂肌肉群发力。唯一解决这个问题的只有保有 Perfit 这种前端上翘折叠的扶手设计，而且扶手和椅背的后仰角度是联动的，任何坐姿都能很好的衬托前臂。赫曼米勒能调节高度和前后，然后可以左右平移，奥芬、仕凯、冈村也都可以调节全向。但国凯只能调节上下，而且扶手调节比较难调节，操控性比较糟糕。另一个试试中我比较意外的是这个移动的声音，之前没有对比我还真就没有在意，而在这次有了对比我才发现原来轮毂也非常重要，因为有的轮子是真的很吵啊。冈村和奥芬的这个轮子的声音是真的挺大的，对比其他的椅子来说，我来给大家感受一下。明面上大家最关心的点我都对比给大家看了，而在触感上，也就是使用的材料来说，奥芬的最热，因为使用的是人造革，且所有的面都是由人造革拼接而成，所以在舒适度上面，冬天它是合适的，但是在其他季节还是热了点。而保有的 Perfit 是全网面的，且使用的是进口的 Quantum 4.0 科技网布，我个人是很爱的，因为我喜欢这样透气的感觉。而其他的都是海绵坐垫加网面的后背，其中赫曼米勒的坐垫是有特殊的网面处理，虽然是海绵坐垫，但透气性尚可。仕凯的坐垫材料也有所不同，表皮和别的有那么一点点不一样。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表面。气压棒方面，赫曼米勒、保有、冈村、国誉都是进口的4级气压棒。保有 Perfit 气压棒壁厚是最厚的，达到了 2.5 毫米，极具安全感。仕凯是进口品牌的3级气压棒，而奥芬虽然也是4级气压棒，但气压棒品牌是国内的。扶手材质，冈村是完全的硬面塑料，国誉、赫曼米勒、奥芬、仕凯是外部硬面材料，接触面有一定的软度，保有是特殊材料，有点海绵的感觉，这点它是最舒服的。综合体验上来说，就我个人而言，我会选择一款腰背支撑比较好的椅子，而具体一点的话，就是骶骨支撑加腰背贴合。从我的实际体验来说，高强度的工作大部分劳累都是表现在腰部还有骶骨，所以我现在选椅子真的比较看重这一方面。而这6把椅子在这方面做的比较好的就是赫曼米勒和保有，而我买的话肯定是买性价比和功能性更强的保有。它的这个仿生脊椎支撑设计照顾了第1节到第9节脊椎的支撑，而不仅仅是腰椎了。坐在椅子上的时候，比较明显的是尾骨被贴得紧紧的支撑的，这个是我非常喜欢且非常需要的一个点。而它还有一个隐藏功能，其实每一把保有的 Perfit 2代都支持 APP 连接，可以根据你的身高体重指导你调整到合适的档位来贴合你的脊椎，用久了还可以查看自己的坐姿统计。不过说句实话，这个功能藏得比较深，我到手好几天都没有发现，查看说明书才知道原来还可以上电池查看自己的状态，这点也是意外之喜。我的硬件介绍和痛点都描述完毕了，一起来看看这几款椅子在工作室的小伙伴感受里面是怎么样的。我的椅子在到的时候，我就把它们分别交给了工作室的各个小伙伴，一个男生一个女生，我们都是偏瘦的体型，只能在这个体型里面给大家一定的参考，都轮流体验了很久的时间，为了节约时间也压缩一下时长，我直接给大家汇报总结。首先是保有的 Perfit 2代，我们的小刘同志体验觉得它就是一个综合体，
透气感很强，脚托很棒。女孩子对它的感受是弹性很强，但因为反而它是偏瘦的，刚开始会觉得整个腰部的支撑有点强。人家都是00后，年轻就好呀，完全没有腰部的一个问题。但是坐久了又觉得还挺舒服的。女生依然特别喜欢Profit的扶手在码字和玩游戏的场景的支撑，躺平的速度也很高。奥芬 M6 男生非常喜欢，皮实可以躺平。冬天很舒服，适合大体型坐，档位非常多，但同样问题也多，没有脚托，腰托的设计不好，皮质味道大，气味散发比较慢，夏天必须空调，透气性差。女生觉得调节的位置比较舒服，设计多元化，很符合当代00后的一个审美，而且很大，坐上去就是小鸟依人的感觉，很有安全感，但是整体很硬，轮子的声音很大。刚村男生觉得腰部的包裹感 OK， 就是屁股热，扶手面很硬，头枕完全没有办法调。女生觉得后背的包裹性很强，颜值很高，缺点是扶手的材质不好，轮子声音很大。赫曼米勒男生觉得后背的包裹性很强，颜值很高，缺点是屁垫短，闷热也不透气。女生觉得功能性很强，可以调的东西很多，外观也很好看。轮子的声音小，缺点是后背的力度对于女生不友好。国誉男生觉得后背透气，非常中规中矩，很办公。缺点是头枕不能动，手托不太能调。女生觉得没有什么突出的优点，缺点是只能调屁垫。腰托的设计不合理，手托调整比较难。最后一个是仕凯。男生觉得小脚轻，缺点就是腰部支撑差，没有头枕。女生喜欢它的坐垫弹性，腰部后仰力度也是符合体重较轻的女生，缺点是没有头枕。总结下来，其实和我的体验是大差不差的，就是女孩子做的话可能会有一点不一样的感受，因为她们关注的点和男生不太一样，所以还是推荐大家有机会的话去做一做，然后再选择自己喜欢的、需要的，不一定要选最贵的那个，在预算没有那么充足的情况下，反而要选精用精才是最节约钱的。对于没有腰痛或者说久坐的年轻朋友来说，千元级别的奥芬电椅确实是非常的酷炫，而且很大，盘腿坐、躺平都没有什么问题，但也别指望它有什么人体工学椅的支撑设计。对于久坐、玩游戏、工作，而且容易腰痛、腰酸或者腰椎间盘突出的朋友来说，建议早一点换成人体工学椅。2000到3000这个价位，民族品牌的工学椅就是挺不错的选择。这个价位能够买到非常良心的国货。功能上、用料上、细节上完胜国外的品牌工学椅，反而是国外的品牌在5000元以下基本上都没有好的选择，功能阉割显著，用料也非常一般。当然，如果不差钱，可以同时买2把，一把民族品牌保有 Profit 人体工学椅，一把赫曼米勒来对比试坐。我相信你和我一样，最终会留下 Profit。如果不考虑价格的话，我会把它们的舒适度分成2个档位，赫曼米勒保有，仕凯是一档，冈村、奥芬、国誉是下一档。当然，这个是我个人的拙见，像我们工作室女孩子说的，有的椅子对女孩子就不友好，不好调整，太复杂了，而我这从来没有这样的感受。这就是不同的人不同的感受，对于这个东西不同的理解。我在这里面挑一个的话，我会选择保有，旋瓦面，腰背支撑是里面做的最好的，调节方便，还有脚托，这个是我对于人体工学椅所有的要求了。当然，对自己好不仅体现在买椅子上面，买一把好的椅子只是在工作的时候尽量让身体舒服，而最健康的方式肯定是自己不要天天坐着，要多运动，偶尔起来活动一下，走一走。当然，如果你和我一样没有办法，必须要长时间久坐，那么就选个舒服的椅子吧，都没有办法了，那么至少舒服一点。这次不光是你们，我自己也长见识了，越贵越好，但适合自己的才是最好的。希望你可以在我的这些人体工学椅的横屏视频里面了解到这几款椅子，喜欢的话记得关注，我是云飞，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动力。那么下期视频再见。